来，弟弟正前方。好。哦，右边刚才现场有说。你多转一点回来。哇，这一身哇雪白的衣服大家都非常喜欢，也都希望透过了璀璨妖精版的这一个封面的背景呢，也来捕捉属于心灵最新专辑第十张专辑很多很美的画面。好，10月25号乐天市场在小巨蛋的超级时尚大秀，同时也在这张第十个王心凌的璀璨妖精版当中感受到了属于另外一种心灵的时尚，从整个妆造型跟服装就像她所说的一样哦，全新的拍摄，全新的设计，就好像在制作了另外一张专辑一样，带给大家不同的感觉，运动风 sporty 的感觉，还有舞力四射，从预购从正式的发行到现在经过3个月，全亚洲的歌迷都热情的支持，时尚妖精版正式的登场，在今天也是属于这张专辑最后一次大型的，我们请工作人员要准备 setting 今天签名的签名桌，同时各大唱片行在我们的舞台正前方都有准备了第十个王心凌全新的专辑，我们今天是签在专辑改版专辑的歌词本的当中。